各位中医前辈，大家好，我是中国医药大学中医内科廖元进医师。那今天很开心来为大家介绍这个讲题。那讲题是台湾慢性肾脏病的中西医整合治疗与研究进展。那我们就是以台湾地区这个肾脏病的概况，会先做一个导入，那再做中西整合治疗的成效，然后跟一些基础研究、临床研究方面带给大家比较新的资料。好，那我们从这个美国肾脏医学会的这个资料系统来看，其实在台湾地区，新发生每100万人新发生透析的人口，其实是520多人呐，520几人。那其实换算台湾2300万人来看的话，我们一整年2021年新增加洗肾的人口大概就有12000人，12000人。那这个趋势是增加还是开始消退呢？其实可以看这个以年改变量来看的话，每100万人台湾地区仍然是大于10人呐。就是说我们还是在一直在增加这个洗肾人口的国家当中。除此之外还有哪些国家？像匈牙利啊、泰国啊、韩国、新加坡，那我们台湾，然后像巴西、马来西亚。亚洲地区，你看这边其实我们在这个洗肾人口的增加上面，还是蛮显著的啦。那有些国家进入透析的比例其实有开始在下降哦，像是北欧的一些挪威啊、瑞典啊、意大利啊、智利、土耳其等等，大概是这样。那以全球全部的这个盛行率来看的话，盛行率看刚才就有说我们这个新发生率其实是很多12000。那整体盛行率台湾很红哦，我们其实整个目前洗肾的人口大概快接近9万人，9万人其实是非常多的，非常多的。那这个慢性肾脏病我们要知道它要怎么定义，然后才知道说我们在切入的时候，在不同的分级可能可以使用的药物有哪些，或者它的成效可能会出现在哪里。那慢性肾脏病的分级，我们会用这个蛋白尿、微蛋白尿、白蛋白尿的严重度先来区分。像白蛋白尿小于每克小于30毫克，或者30到299毫克，或者大于等于300毫克以上，区分成3个等级。那肾丝球过滤率，我们会用这种 MDRD 的计算方式来看的话，我们会分成 G1、G2、G3A、G3B、G4、G5，大概分成这6个不同的分级。然后绿色的部分，就是说它进入这个慢性肾脏病的风险其实是非常低的，非常低的。那只要开始黄色、深黄色或者说橘红色这整个部分，其实就是开始有慢性肾脏病的中度风险、高度风险，或者说非常高的风险，它占整体人口比例可能就是14.4左右。那其实以全球来看，这个慢性肾脏病的比例，我想各国的比例其实是差不多啦，大概都是落在10到14% 之间，10到14% 之间。那我们可以看下面这张图，就是说有时候我们会想说，这10年来、这20年来，这个慢性肾脏病这个分级的这个有没有什么彼此间的消长啦？但其实可以看到从2015、2018比起之前的2003到2006，我们就是每个不同风险等级的比例比例来看跟前10年、15年来看其实是差不多了，其实是差不多的。只是说整体进入慢性肾脏病的人口可能是增加。那其实在1993年最有名的就是这个比利时学者在 Lancet 刊登的一个这个跟减肥相关的防己的这个中药的肾病变肾病变。那所以我们在1994年国家卫生研究院我们开始追踪台湾地区的人口，我们追踪了46万多人这一个庞大的世代研究，那持续追踪了大概13、14年左右。那我们刊登在2008年当时我们来看全台湾如果是成年人20岁以上，那
这个有慢性肾脏病的比例大概是11.9% 左右。好，那它有做分级，分级像是说 Stage 1，可能1%， Stage 2可能3.8%，那第3级大概6.8%，那第4级在0.2%，那第5期快进入透析可能小于等于0.1%。其实它的这个比例啦，跟世界各国其他国家其实差异没有很大，没有很大。那这个是台湾不分男女来看，那如果说分开来男性、女性分开来看的话，其实男性肾脏病的比例是稍微高一点点，那女性少一点点。那在这篇研究除了是揭露说我们台湾地区肾脏功能的这个整体的概况以外，它其实在文中也有提到有使用过中草药的民众啊，这个会增加大概20% 慢性肾脏病的风险，所以就从此我们就是在于中草药到底能不能治疗肾病这个议题上，还是说它会伤害肾脏这个议题上，就是一直是一个非常重要有待我们解决的问题啦。那除了药物方面它的哪些风险因子？当然像人口的老化本身老化就是开始衰退嘛，这个肾功能就会开始退步，所以老化是一个因素。那疾病相关的呢，像糖尿病，在台湾地区大概45%左右都是糖尿病造成的这个透析啊。那其他包括像高血压啊、肾丝球疾病啊，或家族性的多囊肾啊等等。那当然其他还有包括像我们台湾有的 B 肝、C 肝、抽烟、代谢性疾病等等，其实都会造成这个慢性肾脏病的风险呐。那除此之外还包括什么？其实有些职业别也会，像是在彰化地区、云嘉南地区，可能务农的人口，务农它可能它也是会造成，相对于一般非农业人比较起来的话，它增加这个慢性肾脏病的风险会增加45%到63%呐。主要原因其实我想就是天气，台湾地区很热啦。务农的话可能脱水，脱水造成这个肾脏的灌流不足，而造成一个慢性肾脏病的潜在风险。所以风险因子包括像职业也有，职业也有。那因为像前面刚才就有说过，在这个1994年这个国卫院看说中草药的问题啦。那所以其实这个问题，它做一般健保资料库，其实我们是看不出来的。那在这篇文章，它是用一个医院的这个资料库，是在桃园地区的联行医院，它是在2006年做的。那它在他们整个医院来看的话，其实当时发现23% 左右的成年人口，其实都可能会使用到这个不是由医师开立的中药、中草药，或者说一些常见市售自己可以买的这种中草药，其实23% 人都会使用到。那他进一步分析，其实是这种非处方的中药，增加慢性肾脏病的风险可能有6倍啦，有6倍。所以就是风险因子有哪些？前面有讲，包括药物，或者说职业啊、疾病啊、人口的老化啊，等等因素，造成这个肾脏病的这么的普遍呐。那也是因为这样，我们的卫生福利部在2006年的时候，推出了一个这个末期肾脏病前期（PESRD） 的病人照护与卫教计划。那这个计划当时纳入的是3B，Stage 3B、Stage 4、Stage 5。那它的照护人员呢？当时是以西医为主，还包括像营养师啦，然后药师啊，护理卫教人员，这几个大类。那持续到2001年，它持续扩充，因为台湾地区洗肾的人口还是在增加。2011年的时候，我们推出了一个初期慢性肾脏病医疗给付改善方案，那它就把前面3B 以前的病人也纳进来了，包括像 Stage 1、Stage 2、Stage 3A，这些都整个纳进来。那可以看到，这是在2021年发表。其实透过这样的计划，从2006年开始这样的计划，这个台湾这个开始从慢性肾脏病到进入洗肾的人口，或者说慢性肾脏病而住院，或者整体的死亡率，开始有显著的下降，那再就是中药的部分，还是悬而未决了，就是到底是可用可不用，可用可不用。不过在台湾，其实从这个
1996年开始啊，就是全民健保开始其实中西药同时都是纳入全民健康保险的，所以我们其实在台湾每个患者肾脏病患者也是其实同时都是在接受中西药的照护啦，中西药照护，即使刚刚讲的一些 Pre-ESRD 的计划或者初期肾病的计划没有纳入中医师，但是其实在基本上的医疗层面中医仍然是有纳入的。好，那我们看一下开始从健保资料库来看在收集从2000年开始收这病人到2008年，我们可以看到说，如果患者慢性肾脏病的患者是吃的是这种医师开立合格中医师开立的处方，而且当这个处方是很确定没有含马兜铃酸相关的中药的时候，它可以降低这个慢性肾脏病患者的死亡的风险，可以下降40%左右。尤其是这一篇其实有提到，尤其是在肌酐酸可能在小于5，或者说没有使用 EPO 的病人，它对于死亡率下降的这个效果更显著啦，更显著。而且它的中药，不论是说你在诊断肾病之后才开始使用，这种保护效果比较好，比起说曾经使用过或者完全没使用过，它的这个死亡的风险是明显的下降。好，那因为这篇研究其实是有排除掉比较严重使用 EPO 的病人，那在这个2015年发表另外一篇也是从2000年的这个资料库开始来做的一个追踪，这个是高雄的这个高雄医学大学做的研究，他就把所有的肾病病人不分级别都纳入，但是还有就他的病因使用的药物去做一个风险的相关的校正啊。那可以看到说，像这样的慢性肾脏病使用合格的中药医师开立的中药，其实是可以下降60%透析的风险，一样有降低死亡率的效果。那所以其实我们都知道说，好像对死亡率啊，对延缓洗肾有帮助，但是是怎样的药物，我想是每一位医师更想知道的啦。所以这一篇它其实是就药物的分类来看呐，它可能说一些补益剂啊，活血化瘀药啊，清热啊，泻下药这样子分门别类来看，那可以看到它在里面分类的时候，还可以看到像说祛风湿的药物啦，或和解剂，对于延缓洗肾，看起来是有正面的效果。那以我们这边会放在祛风湿的药，包括像是羌活肾丝汤啊，那和解剂常见的像小柴胡汤啊、加味逍遥散、芍药甘草汤或者半夏泻心汤等等，可能都会被我们归类在这2大类当中。那看起来是有帮助效果。那怎样的药物可能会有反效果嘞？单纯的这个利水药或者泻下药，看起来对于进入洗肾可能反而是一个风险呐。那有可能是什么原因？可能是因为利用利水过度的利水或者泻下，可能会让体液容积下降，然后造成肾的灌流不足，而造成肾功能反而退步了。所以其实当时也有提出说，像如果我们使用像猪苓汤啊、五苓散啊、五皮饮，或者说大小承气汤啊、桃核承气汤这种药物比较强烈的利水或者泻下药的时候，其实要谨慎使用啦，要谨慎使用。那前面有讲到和解剂看起来有帮助所以其实后来就有人想说啊，是怎样的患者我们会使用到和解剂，尤其是慢性肾脏病什么时候会使用？其实就这个图大致上来看其实还是以肠胃道啦，肠胃道疾病然后再来就是一些骨头酸痛肌肉酸痛疾病这种会蛮常使用的蛮常使用的。那这样子的慢性肾脏病病人它其实有在进一步区分其实可以看出来会使用的话大概都是年轻人啊女性，然后通常也都是没有一些高血压、糖尿病这些问题。那另外它可以比较发现说会使用的病人其实他们原本疼痛的问题可能都比较严重，然后会比较常使用像消炎止痛 NSAID 类消炎止痛药或者一般普拿疼的比例其实都是比较高。所以我想透过这样和解剂的介入也许有办法就是改善患者一些不管是肠胃道的疼痛的问题或者肌肉酸痛的问题进而达到保护肾脏的效果。
那承接上面药物是我们一直想知道的所以就除了一般药物的这个大类的分门别类的方法以外我们开始做一些药物关联图的这个分析啦像是说慢性肾脏病病人降低死亡率它常用的药物有哪些从这张图可以看到我们很常用像寄生肾气丸大黄然后再像丹参、黄芪这4个药是很多患者都会使用的核心药物核心药物。但我们在分析的时候反而会发现说，可能不是寄生肾气丸或大黄这样子来降低它的死亡率反而是在丹参或者6味地黄丸本身能够降低这个慢性肾脏病人在这个死亡率的风险值啊大概是这样。那因为药物的分类方式很多药物关联图可能是一种方式，或者药物的作用分门别类也是一种方式。那这一篇呢它一样想针对药物去找出有保护肾脏效果的药物啦那它当时列了几样针对这几样来做包括像是说冬虫夏草啊地黄的制剂，或者是像黄芪当归丹参这几类药物它直接这样子来看那在整体死亡率在慢性肾脏病的整体死亡率来看的话就是这些药物不管是含当归或者刚才讲的其他冬虫夏草、地黄等等对于死亡率的下降是有显著的差异就是有吃到这几个药对死亡率都有帮助啦但是如果是就慢性肾脏病直接相关联的死亡率的时候他这篇研究发现当归可能可以降低在这个因为慢性肾脏病而直接导致的死亡率啦直接导致的死亡率。那除了说死亡或者延后洗肾我们也会想知道说它在真正的肾功能上它的保护效果是怎样那因为真正的这个像一般肾功能的变化蛋白尿的变化它是没办法透过健保资料库看出来的所以我们透过这一篇以医院hospital based 的 cross-sectional study 我们来看，那它这个是长庚医院做的，那他们总共追踪了病人大概11年左右11年左右。那以慢性肾丝球肾炎，它相关的共病包括像是说前面讲台湾地区很多的糖尿病啊、高血压啊、高血脂啊、痛风啊，或者一些消化系统疾病。那年龄的分布也是以55岁以上占多数，男性为多数，其实跟台湾一般慢性肾脏病的这个分类蛮类似的。那可以从这篇研究可以看到其实在 Stage 3A、3B 之前尤其 3A 即使是 3A、3B 它透过中药治疗6个月它的这个肾功能持续进步不会退步，而且可以维持稳定，甚至到1年以上都会比原本的肾功能来得更好。那当然第4期、第5期他看到他的肾功能的过滤率是能够稳定住。那他们当时发现他们主要的核心处方可能是在加味逍遥散啊，或者说补阳还五汤相关的合方上面。那其他单位药我想跟刚才其他研究很类似会有一些像黄芪啊、当归啊、川穹啊然后或者说针对蛋白尿的芡实啊、金因子等等可能会有加进来。好，那接下来因为前面部分就是以就慢性肾脏病整个大类来看，那因为有不同的病因，那在台湾其实糖尿病是造成洗肾主要的原因，所以很多的研究其实都是集中在糖尿病，尤其 Type 2 DM。那我们就从这篇研究开始来看。从1997年开始追踪病人10多年这是赖荣年教授做的一个研究那他可以看到说这个糖尿病病人到持续到后面开始进入有肾脏病的风险，进入洗肾，那这样的病人其实在中间有接受过中西医整合治疗的患者其实是可以下降进入这个洗肾延缓进入洗肾那1年我们也想知道怎样的药物对第2型糖尿病是有益的
那一般来讲在台湾第二型糖尿病最常使用的还是以六味地黄丸的加减方为主啦。就是处理糖尿病相关的共病，包括像是说那个口渴啦、频尿啊、视力模糊啊、肢冷啊等等，我们都蛮常使用，像六味地黄丸本身，或者栀博地黄丸、杞菊地黄丸、寄生肾气丸等等，加减，这样加减。那所以刚才前面的赖教授的这篇研究，其实又有针对六味地黄丸本身来看，是否是它这个药物是一个比较好的药物了可以来延缓我们的肾功能。不过这篇研究当时看出来是说，是不是使用六味地黄丸延缓肾功能，看起来是没有显著的差别啦，没有显著差别。那六味地黄本身也没有这个 dose response 的这个圈，有点可惜。那总而言之呢，因为这问题还是没解决所以我们在针对糖尿病的肾病变方面还是有陆续相关的研究刊登出来。那这一篇也是看出来说有没有使用中药，有使用中药可以延缓进入那个透析大概2成呐，那降低5成的死亡风险。那从这边可以看，这边切一条横线的时候，有没有 ESRD？没有 ESRD 本身死亡率本身就比较低啦。但是当你有 ESRD 的时候，你的这个死亡风险是会高很多的。但是有使用中药，仍然可以下降6% 左右的死亡风险。那它进入洗肾的时间也会延后啦。像是说有使用中药，然后有这个慢性肾脏病，它其实使用中药可以延缓它进入透析大概2.9年呐。那如果没有使用中药，病人可能2.2年左右可能会进入透析。那这个是一般全部的第二型糖尿病。那第二型糖尿病大家知道，它进入洗肾的时间其实会比其他肾病来得更早啦，更早。所以当接近洗肾，像第5期的病人到底还能不能吃中药也是很多问题的大家有不同的争论啦。那这篇文章就是针对使用 EPO 的这个 Type 2DM 的病人来看，当他肌酐酸已经大于6或者血比容小于28，在台湾我们会使用 EPO。即使这样的病人他使用中药持续追踪5年，仍然可以有效降低他这个死亡率的风险能够降低死亡率的风险。而且这样的效果就是有 duration dependent effect， 当他吃的越久的时候他的死亡的风险其实是会下降的。那一样追踪5年，他们其实进入洗肾的风险即使是第二型糖尿病第5期了也是可以延缓进入洗肾，那这篇针对比较第5期的人的核心药物跟前面有什么不同呢？可以看到它的药物包括可能会出现像车前子可能因为有水肿、小便不利的问题，然后也会开始加入一些泻下药像大黄这样的药物可能会加入。那其他跟前面类似的，包括像丹参啊、黄芪啊这些是很类似的。那第5期除了说有效以外，大家也想知道的是安全性会不会增加高血钾的风险？那其实是可以看到说，不论是住院病人或者是全民健保一般病人就是以第5期的病人门诊病人来看其实是不会增加高血钾的风险使用像当归丹参、大黄丹参这些药物其实是安全的啦，安全的。那最后的部分我们就介绍在一般视诊方面一些相关的研究，像是说现在台湾我们有做一个自动舌诊判读 ATDS 的系统它可以就舌的形态舌苔、舌筋或者说舌质、珠点等等自动判读然后我们来做进一步研究。所以像在彰化那个基督教医院在2019年开始我们在针对第3期的病人到第5期开始收集这样的资料我们想从中来做一个中医的这个精准医学的判读。那在这个高雄长庚的部分它就一般病人
或者慢性肾脏病病人，或者已经洗肾的病人，还有做100个人，人数比较少，但是我们也想从中可以看一些小小的结果啦。那其实可以看到说，像慢性肾脏病病人，它每增加一个瘀点，可能进入透析的风险就会增加1.5倍啦。所以有时候肾脏病人我们可以除了舌苔、舌筋以外，这个瘀点的有无，可能也相当重要，相当重要。那在体质方面，像糖尿病开始出现蛋白尿、微蛋白尿的时候，体质上可能会以阳虚加痰瘀为主，痰瘀为主，还会增加这个开始有蛋白尿、有肾病变的风险会开始增加。那当一进入洗肾的时候，患者以阳虚为多的体质，可能又更多。那在针灸方面嘞，我们以取像大穴合谷啦、足三里啊、太溪这样的穴位治疗12周，那后续再持续追踪3个月来看，其实治疗组在肌酐酸会持续下降，那在肾丝球过滤率都是一个比较正向，有提升的效果，所以针灸的这个穴位我想选得好也是对肾病是有帮助的，那像我们再总结一下其实从1996年开始中西医就开始纳入全民健康保险。那2003年我们卫生署就开始全面禁用含马兜铃酸的中药材啊及其相关的制剂啦。那2006年有前面讲到的末期肾脏病前期 Pre-ESRD 病人的照护与卫教计划。那2011年我们连 Stage 1、Stage 2、Stage 3A 都纳进来。那在2020年的时候全民健康保险中医的部分有在纳入了，中医在这个慢性肾脏病门诊加强照护计划我们也纳入了。那这个计划的好处是什么？像一般台湾健保资料库可能没有办法看出真正的肾功能的变化，或者其他一般检验值的变化，但这个计划我们可以看出说中医的介入或者药物或者取穴在每一个面向上它的改变效果有多少了。那因为它才刚实施，那我们110年它的这个计划来看的话它当时收大概50% 左右都是以第3期的病人为主，那年龄来看大概就是慢性肾脏病，所以还是以年纪比较大的人占多数，40岁以上、50岁以上、60岁为主了，60-70岁可能是占半数以上。那可以看到其实在这样的治疗我们这个计划每半年会追踪病人的这个肾功能值或者血糖胆固醇等等那可以看到我们的肌酐酸是有下降那肾丝球过滤率透过中药的介入是有提升那我们也期待这个计划持续的执行，那我们可以收集更多中医药，不论是在药物或者针灸方面的穴位是哪些东西对肾脏病有正向的效果的一个结论。好，那谢谢大家那我们今天的报告就到这边。